近2年各大手机厂商证明了一件事，只要肯用心，那么就能在不到1年的时间里把自家的系统做得比较流畅了。当然，现在是谁还没达成这个目标，我相信你们比我更清楚。最近是又用回了 ColorOS 15啊。其实不管是手上的这台 Find X8 还是旁边的这台一加 13T， 我跟这2台手机都有过一段蜜月期，和他们在一起那种甜蜜的感觉呢，几乎快让我忘掉了当时的 ColorOS 14有多难用。那大概也就是在 ColorOS 14的中期吧，我开始在用1加12和 Find X7 Ultra。当时我觉得 Find X7 Ultra 那个手机是真不错啊，它的那个重量平衡到现在为止可以说是我用过的手机里面最好的。但是我感觉它被系统拖累了，因为 ColorOS 14当时有什么问题呢？首先就是它不够流畅，而且也有很多小功能的缺失。在这2个大前提下，它还没有什么个人的特色，所以在那一段时间里，它直接掉到了酷安的手机系统评分的倒数第1名啊。那我觉得 ColorOS 14最难用的2个点是什么呢？第一个是最蠢的，它不能黑屏指纹解锁，就是当这个指纹图标不显现，你直接按上去的时候，现在可以解锁，当时它不支持黑屏指纹解锁。我不知道他们是哪个工程师做的这个逻辑啊，真的没有用过脑子，没有用过手机可能也。然后另一个就是后台管理，你看现在有啊，在当时 ColorOS 14它是没有从后台去管理应用的这些接口的，直到 Find X8 这台手机出来 ，ColorOS 15这个流畅度真的可以说提升了2个等级。可能就只用了半年左右的时间吧。我最开始上手Find X8的时候，它系统给我的感觉可以说是惊为天人，真的太流畅了。而且在保证流畅度的同时，当时这个手机的 ColorOS 15也几乎可以说是没有 bug 的。你可以看到 STB 他们对于Find X8 Ultra 的评价，也就是流畅，没有 bug， 非常稳定。那把时间回到现在7月22号的10点过7分，这个时间点的我刚和鸿蒙5分手不久。说实话，哪怕是拿巅峰的 ColorOS 15和鸿蒙 OS 比，它的系统流畅度和动画的精细度都可以说是差了1个等级。那更别提最近我用下来发现 ColorOS 15它的流畅度以及稳定度都是有所下降的。首先来说流畅度吧，那不管是1加 13T 还是Find X8，它们的流畅度下降其实并不是很多，只是说你要对比鸿蒙的话，它就没有丝滑流畅的感觉，就是说正常 OK。当然你如果要去比澎湃 OS 什么的，那还是蛮流畅的。我觉得问题最多的地方是什么呢？一个是它的动画很容易出现错误，尤其是在当你从文件夹去打开一个应用时，从这里大腿现在没出问题，很多时候它的动画并不是这种，它是直接变成一个小的页面往上推的，这个出现的频率比较高啊。然后另一个高频的问题是什么呢？是在我调用后台的时候，正常情况下它背景是有区划的，然后你也看不到桌面图标，但是有时候刚好我一解锁一拉后台，后面的这一群图标就卡住了，然后可能过个2-3秒它才恢复到这种正常的状态。而且我比较难崩的一点是什么呢？明明这2台手机是一家的，在我把1加 13T 的数据传到Find X8上的时候，出现了很多的不同步，我都不知道 X8 现在是什么原理。这是出厂还原过之后迁移过去的。我没有手动设置，它自己一直会在2个锁屏界面切换。手机的图标虽然也同步了，但是有部分系统设置没同步，而且你可以看到壁纸也是没同步的。那像微博、B 站这类的软件，它的账号也是完全没有同步过去的。毕竟是自家外甥嘛。三舅，这话能跟他说吗？闭嘴！一家人为什么要说2家话呢？让我觉得很奇怪。那所幸除了我刚刚提到的这个问题，其实 ColorOS 15现在的 bug
还是蛮少的。那借着 ColorOS 15，我也再聊聊手上用过的这两台黑厂的手机。首先是 Find X8，当时它出来风声最大的是那个欧凤的 Title， 对吧？其实我对它紧贴苹果的策略是没有什么厌恶的感觉的，因为我认为消费者他只要用得舒服就行了，你抄苹果也好，怎么也好，这个外观这个设计它就还算是比较漂亮的，包括这个摄像头模组的凸起，因为它的前后长焦用了那个新技术嘛，凸起也是非常的小，而且呢整机也比较轻薄，虽然它没有做很多圆润的处理，但是抓在手上还算比较舒服的，也不会说有很顶手指的情况。所以在发售初期我对 Find X8 是蛮满意的。那像短焦指纹0809的问题，我个人也可以因为它的流畅度去做出一些让步。这个手机当时用下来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是它塞的电池不算很大，5600毫安时，亮屏时间可能就6个小时左右吧。这也是我今天想重点说明的一个问题。因为我前2天用它刷 B 站，大概是11点多上床，当时手机还有30%多的电，然后玩到12点多，不到1个小时吧，就只剩10%几了。我最后还特意去电池里面看了一下，发现从充满到低电量，一共就只亮了5个小时的样子。所以尽管我曾经多么爱它，在最近几个月，我同事也一直在跟我说，Find X8在某平台掉到2000多少。出于它现在这个续航的糟糕表现，我也是不会把它推荐给你的。尤其是我在最近想过那些7000多毫安时手机的福，吃过他们户外续航能力的苦的时候，就更不会推荐它了。那说到续航，其实一加 13T 它是比Find X8大了900毫安时的电池的。日常使用的时候，续航表现虽然比不过那些大电池怪兽，但是中等强度用1天也是完全 OK 的。这台手机虽然我自己非常喜欢还一度想把它评为我的年度最佳，就是如果身边只有一台手机的话，我可能真的会选一加 13T 的。但是我并不会把它推荐给屏幕前的你，因为它的价格不算低吧，在同等价位往往你能选到比它更全面的手机。我选它的原因呢，非常简单，就是小而且我愿意为了这个尺寸去做出一些牺牲那么它为了这个尺寸砍掉了什么呢？首先它砍掉了本来可以更大的这个电池，其次就是它没有超广角的。这个事情虽然我自己不在意，但是有些人他就是需要用超广角去拍一点视频比方说闲鱼买了个什么东西拍开箱比方说他要拍一些超广角的照片尤其是有些时候要拍一个比较小的东西，这个价位的手机本来就不太可能有长焦微距了，那你再没有超广角镜头去实现这个微距，它拍出来效果就很差。那当然我在前面提到有关 ColorOS 15的问题，在这2台手机上都是存在的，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及时的去反馈监督，甚至是辱骂 OPPO因为只有这样，你们和我才能用到更好更流畅的 ColorOS。